我与你那天分开了，各有各开始，全部散去了，却再次相遇，才明白仍留在你身边，当天的约定和心跳。但是我陈医师做得，我唔要被动咁揿钟等开门，我要自己主动去打开呢对。我与你这天一出戏，请你食啊！做咩无啦啦请我食雪糕？遗憾过去了，也与你相望。无言怀念从前是每一点，当天的破裂如今已修好了，是我们无知切断缘分。我哋第一日食集都唔好迟到啦，我哋就快啦，三二。系咪先？我哋两个唔可以分开，都有得见到啊！两杯沟埋一齐，我带你饮。好清劲，佢成就全家人，你最可靠嘅力量。心好纯粹咁睇正，我与你这天翻身啦，啊你个男粉丝仲唔起身系嘛？唔起身啦，唔起身啦。咁都冇反應，難得知，真係。喂喂喂喂，喂！從前是每一點，這十年根本不需要，盡是我們無知切斷緣分。揾多個更好嘅方法，咩方法？我唔系血方刚，我平时唔系咁，我对朋友唔系咁，我中意你，仲中意咗好耐。你冇事再俾一次機會。